今天万里无云，体感温度很热，但是我还是会出门，因为这个地方是家人的冰箱。晚餐的绿色蔬菜3包99，新香料买到今天限定的土鸡赠送香草鸡，鲜冻大白虾活动期间还有2件88折，一边补货一边挑菜，这就是与棉花田的欢乐默契。8月21号到9月25号开幕期间还有更多优惠，延吉门市盛大开幕中，快来逛逛吧！